大宝，又来黏糊啦！让大家看看你现在有多胖了。大宝，上来啦，胖虎，胖虎啊，来，过来了，胖虎，过来挠挠。哎呀，真喜欢被挠呀！现在听说你昨天去洗澡了，大家都夸你啊，嗯。小胡子抱来跟胖虎玩会儿来，胖虎老不运动。胖虎，说你呢。胖虎，你看这是谁？哎，小胡子，胡哥，胡子哥，小胡子哥，来跟胖虎叔叔玩来。大王子啊，看你这个小弟弟喜欢不喜欢？好好闻一闻，真好奇啊！干嘛呀？干嘛呀？那是。大王子说：“过来，过来，认识一下。”小橘子，你来啦！胖虎啊，翻身啥都像没事人一样。哎呦，你打你儿子干嘛呀？哎呦呦呦呦，揍人家了！都来揍了，都揍一顿，哈哈。胖虎，你真霸道。看他俩打上了，人家还小呢，这才40多天。大宝，你来啦，小胡子，咦，这天鹰猫呀，别看我们小。哎呀，不能真打啊。呦呦呦呦，这机灵的没有退路了。哎呀，你还炸着毛往上冲呀、啊、别看我们小，但是我们勇敢。大王子啊，你是吃瓜群众吗？啊，不是啊。不能两个欺负人一个呀！你看那小橘子来的时候瘦骨嶙峋，现在胖了。小橘子，冲！对，不要怕他，冲！不服输呀！哎呦，都说这个黑白田园猫是猫里面的二哈。以后再带两个月他就完了，你们谁都是人家的水下败将了。你看你胖了，看小橘子的毛油光滑亮的，刚来的时候都是干的枯糙的。哎呀，你看你现在都是小胖子了，还欺负人家。好了好了，不能咬了，抱走，快给他抱走，他太小了。好了好了，不能跟你玩了，好，跟大王子哥哥玩吧。你拍一，我拍一，大王子的号，你拍一，我拍一，轻轻的，大王子的手，大王子都是王子风范。